蝉，唐代，虞世南。垂蕊掩青露，流响出疏桐。居高声自远，非是借秋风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蝉垂下像茂鹰一样的触角，吸吮着清澈甘甜的露水，连续不断的鸣叫声从稀疏的梧桐树枝间传来。蝉正是因为在高处，它的声音才能传得远，并非是凭借秋风的力量。再读一遍，蝉，垂蕊掩青露，流响出疏桐。居高声自远，非是借秋风。